我们呢，现在呢，到达了普吉。我们呢，在普吉。我们呢，到了普吉的国际机场。 这是呢，普吉的国际机场。然后这是一个传送带，这个呢是一个传送带，那里呢有很多人呢在等行李。现在呢，我们呢在一个码头，这是一个码头，这是码头呢，然后呢有一个时间表，这是一个时间表。 然后呢，我们需要坐船呢去这个皮皮岛。我们要去皮皮岛。然后呢，我们呢准备登船，我们要登上那条船。然后呢，现在呢我们就到了皮皮岛了。现在呢远处呢有很多的船，这个是长尾船。然后那里呢是一个码头。 这个是码头，这个远处呢是大海，这里呢是这个样子的。然后呢，我们下船之后呢，这里呢是这个码头的中心，这个呢是中心，我们呢要去那里，走到那里去。这是一条商业街，这里呢是一条呢商业街。 这里呢是卖衣服的地方，这里呢在卖衣服，我们呢继续往前走，然后呢我们呢要进到这个汉堡王里面呢去吃饭，我们呢要继续吃饭，然后呢这个呢就是我们的午饭了，这个呢是薯条，这是我们的薯条，那一共有一二三，一共呢有三个薯条。 然后这个呢是可乐，有一二三，三杯可乐。然后这里呢有一杯圣代，这是一杯圣代，这是一杯圣代。然后下面呢有汉堡，下面呢有汉堡。然后呢这个呢就是我们的房间了，这个是一张床，这是一张床。然后呢这个呢折成了大象。 这个是一二，这个呢又两只大象，一二，这个呢折成了大象的形状。然后那边呢就是卫生间，然后呢这里呢有一个电视，那是一个电视。然后呢窗外呢景色是这个样子的，窗外景色呢是那个样子的。然后那边呢最远处呢就是大海，那个最远处呢就是大海。 然后呢，我的房间里呢进了一只猫，这个呢是我旅馆的房间，这个呢是我的行李箱，然后呢这里呢有一只猫，这里呢有一只猫，有一只猫呢在我的房间里面，这里呢是一只猫，这只猫呢在我的房间里面，然后呢这是一只猫，这是一只猫，这只猫呢现在呢。 在我的房间里面，这只猫呢，现在呢，在我的房间里面，这只猫呢，在呢我的房间里面，这是一只猫，这里呢有一只猫，这个呢是大海，这个呢是大海，然后这里呢是沙滩，这里是沙滩，这里是大海。 沙滩上面呢有两只猴子，有一、二，一共呢有两只猴子。这个呢是一个彩蛋，这是一个彩蛋。然后呢，里面呢会有各种的食物，还有价钱，这个呢就是它的价格。然后呢，我们呢是在一个餐馆里面，然后呢，那里呢是大海，然后那里呢是沙滩，那里呢是大海。 在远处呢，会有一些山，然后那里呢有一艘船，一共有一二，那里呢一共有两艘船。然后呢，这里呢有一只猫，这里呢有一只猫呢，在呢这个椅子上，这是一只猫呢在椅子上。
这个呢是我的晚饭，这是一碗咖喱，这是一个米饭，这是一把叉子，这是一把叉子，这个是一把勺子，这是一把勺子。然后呢，一个米饭，一碗咖喱，这是呢我们的晚饭。这个呢是一个芒果饭，这是一个芒果，这个呢是一团饭，这是一团饭。然后呢，这里呢有一把叉子，有一把叉子呢，还有一把勺子，一把勺子。然后这个呢是一杯椰浆，这是一杯椰浆。然后把这个椰浆呢浇在呢这个饭上，椰浆呢这样浇在饭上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在远处呢，这里呢是大海，这里呢是大海，然后呢是沙滩，这里是沙滩。然后远处呢还有一艘船，远处呢有一艘船。这个呢是一个潜水商店，这是一个潜水商店。远处呢有一二，有呢一共两个气瓶，这个是一二，这个是气瓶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，这里呢有树，这里呢有很多的树。然后这是个是树。然后我们看看再远处呢有很多的长椅，这个呢是躺椅，这个是躺椅。我们继续走呢，可以看到呢远处的大海。然后在这里呢是那个帕蒂的旗帜，这是帕蒂的旗帜。然后呢那里呢是游泳池，然后在这里呢就是大海，这是大海。我们呢现在呢在大海上，这里呢我们呢在大海上。然后呢这里呢是那里呢是一座山，那是一座山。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呢那里有一二三，一共呢有三条船，一共有一二三，一共呢有三条船。在远处呢是沙滩，远处呢是沙滩。然后那里呢也有一座船呢开过来，那里呢有一座船呢开过来，那里呢是一座山，那是一座山。然后那里呢是船，那里呢是船，那里呢我们可以看到呢一共有一二三，一共呢有三艘船。我们呢现在呢在大海上，我们呢这里呢是大海，我们现在在大海上，远处呢还有呢一艘船。这里呢是这个样子的。这是我们的早餐，这是一杯果汁，这是一杯果汁。然后呢这是一片西瓜，这是一片西瓜。我们一共有一二三，一共呢有三片西瓜，有一二三，一共呢有三片西瓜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呢这是桌子跟椅子，然后这里呢有一张桌子，还有两张椅子，这是一张桌子。然后有一二，一共呢有两把椅子，这是一二两把椅子。然后远处呢可以看到大海，这里是大海，这是大海，这是大海。下面呢是沙滩，下面是沙滩。这是船，有一只是一艘小船，有一二三四，一共呢有四艘小船，有一二三四，一共呢有四艘小船。这个呢是一个冰箱贴，这是一个冰箱贴，这是一艘小船，这个是大海，然后这个是沙滩，这是一艘小船，有一二三，然后呢还有一艘呢是四，一共呢是一二三四，一共是四艘小船。然后呢这个呢是一个冰箱贴。